接下来的这支影片就做一点简单的实作，那会示范关于overdrive distortion 还有 fuzz 的部分。那我会截取一段电吉他的音讯，然后分别搭上这3个效果器，然后让大家听一下说大概是怎么样。那我们可以先从还没有加效果器之前先听听看，那个声音大概是这样。那首先，我们先来听一下 overdrive 的版本。那跟之前讲过的，这个音量的调整，就是那个 level， 也就是之前在同影片介绍的音量，它是不会影响到我们音色的。那再来是 drive 的部分，当我调这个时候。大部分声音都过不去。然后这大概就是 overdrive 的部分。那 distortion 跟 fuzz 基本上它的调整是跟 overdrive 差不多的，只是就在于说刚前面介绍的，就是为什么说他们的音色会有点不一样这样。那来听听看 distortion 的部分。那我们也可以来听听看 fuzz。这基本上就是在 GarageBand 上面，那你去试这些效果器的方法，这样。那大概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